1个月前吧，开始就左前那个悬架地方过坎的时候会有叽叽喳喳声音，越来越明显，越来越明显。终于我受不了了，带着我老爸就过来看一下什么问题。知道比亚迪卖得好，不知道它卖得这么好啊！这些都是过来做售后还有做保养的车主，光是技师就请了10几20个在里面排队。简单概括一下这2、3年的用车体验啊，那就是爽，接近5万公里吧，有一半是用 HPV， 也就是油电混合，另外一半呢是用的纯电里程跑的。要做保养的情况呢，比起普通的油车会少很多。只要有家用充电桩，其实用电的使用感受比用油还是要好很多的，又平静又顺又丝滑，没什么噪音。然后也省钱嘛。如果是按照油车的标准的话，跑5万公里应该是需要去到2、3万的使用费用了。但是电车、混动车不用，我算下来5万公里大概也就用了1万块钱左右吧。也有人吐槽这些新能源车它的保险费用很高，像我的那个也买了3年保险了嘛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到底怎么样。第1年上牌，因为当时价格是99800，它的车损价还是比较高的，5700。第1年，第2年呢是报价报到5500，但是从我买完车之后，它就一直降价，降到了79800。我想着我那辆车的二手车的残值不高了嘛，那我就干脆车险我都没有买了，我就直接买的是第三者再加上强制险，算下来的话就3000块钱。到了第3年呢，又降了一点，就降到2000多一点点。这就是我的强制险跟商业险的配置。反正我觉得车子嘛，毕竟用来开的，随便霍霍，等它该换的时候还是得换。要交那么高额的保险费用呢，没有必要，我只要第三者就 OK 了。像现在出了好多这些新的车型，其实内饰方面啊，这个是秦 Plus 比我那个还是要好看很多的，并且它是变成了怀档。哎，真的是气死人了！听说200多公里续航的混动车已经出来了，而且价格跟我那个一样是998。而且带自驾，而且这个内饰嘛，也比我那个简洁很多。我那个钢琴烤漆的很难搞卫生，这种是软包的，搞卫生就好搞很多了，又简单又干脆。比亚迪的车真的是等等档的福音啊，1、2年就一次大的更新换代。你像现在的都带自驾的，它上面有这些蓝灯，就是它的自驾系统提示灯。这个是秦 L， 真的是人比人气死人，99800可以买到这么高的配置，还是 B 级车，旋转屏幕、音响啊、底盘啊、支架系统啊，都给你配齐了，空间也比我那个要大，同样的价格啊，我的天哪！这一辆是宋 L， 哇，这个空间感真的是相当的不错啊。13万有这样的车，以前是不敢想的。这个应该是全景天幕，还有现在出的车都有那个无麦 K 歌嘛，太爽了。拍我的肩，我就会听你的安排。售后还是不错的，中午管饭，有茶饮。问题确定啦，要换2个下摆臂的衬套。好的，好的。哇哦！需要付费吗？不用。这里。OK。哇哦！好的。简单的洗了一下外观哈。好。其实就在那个位置，钥匙在车子里面，是在挂档那个位置。OK， 谢谢啊。6年质保，15万公里 ，OK 的。售后服务啊，各方面都非常好，还给你洗个车，也可以补个电，
不过看到那个充电桩我就生气，我这个车99800买的没有充电桩，然后别人69800买的有充电桩。给老爸复查一下，搞定回家。一人一袋啊，这个是我的。年轻时候该享受享受啊，不要太拼命了。啊哈！是呀是呀，啊，一个没了。过来这里，在哪里？在那边，哪里啊？那边，再点再点，你的手好可爱呀、在哪里啊？那边，哪里？那边，好可爱呀！去拿给爸爸，爸爸开给你吃。那是打开呀。去拿一个。没面法烫这个。哪去啦？对呀，哦，是，我还以为你要卖牙糖呢。你吃吧，吃一个。那一个呀。吃吧吃吧。超可爱的小安姑。关你什么事？就分享一个给妹妹，分享一个给妹妹。要去哪？一整天没有看到我了。刚刚我回来的时候，他好兴奋呢。刚说话。你看，他刚刚开始啰里啰嗦了，准备把那鞋子脱掉了。前段时间我给他穿过一次，然后我就上洗手间是干嘛去了？3分钟不到，自己就把2双鞋子脱下来，到处玩去了。站好了哈，爸爸去拿糖了哈，站好，脚站好来，站直，站好站好。这个呀，这个麦芽糖啊，这个啊。这个没吃过。那你吃一点点哈，不然真的会长虫虫的。你呢？你站好。我就说吧，你有这个能力，你隐藏它干嘛呀？超级无敌比例直的脚，站好。一点点哈，慢慢吃哈，不要一下就吞掉了。它很快吃的。猪八戒食人参果。我也是。啊，你也是。你看，只要给他足够的奖励，根本就不用人扶着的，他是完全有能力的。加油！发脾气也没用。是不是有虫虫在里面啊？把虫虫夹出来。站好，站好，站好了呀！起来。哎呦！你羞不羞？自己拿。啊，放去头单单是按给他补给一些，你这里面人家可能要放干净。没有糖，我叫你穿好衣服先，这件衣服，穿好衣服再吃。跑快点，跑快点，跑快点，跑快点。像手这样提高，是为了它可以握住东西，撑住它身体。如果像这样往下压的话呢，它是撑不了什么的，它只是稍微扶一下，更多是使用它自身的力量。加油，加油！走，一步一步向前走。我是机器人，我爱跳舞。他取了鞋可以走了，就是扶着走。我可以走4、5圈，就是我这样扶着它。但是我觉得还是要好，但是我觉得他还是要穿着鞋子走，因为我觉得有点膝过身。是啊，先把他的腿型矫正好，后面再一步一步来。
会拿两个手。嗯，是看，不是看。看看，看对，看，对。好不好吃？阿瓜，我追给追给。嗯。他站了这么久，你又不拍。他本来就是一个人独站，他能站一下了。有能力的，你看你耍赖皮了不看了，睡觉吧，拜拜，拜拜。说拜拜，妹妹，拜拜。拜拜。他以为跟我拜拜，他才不呢。拜拜。